今天来爸妈家了，然后妈妈给我们准备了一只大羊，看着大尾巴。嗯，今天咱们孩子回来了，我特别高兴。咱们宰一只羊，吃手把肉。啊，开始宰吧。嗯、马上就可以煮肉了。嗯，分割完了。姐夫，有苍蝇。别跟苍蝇计较，它能吃多少？啊？嗯 手把肉可以开始煮了，新鲜的羊肉冷水下锅。看这大羊胸叉，羊腰子我弟弟爱吃。今天人多，这些肉都煮吧，放一把咸盐。哎，大羊肉煮一个半小时，弟弟盖上锅的盖。嗯，手把肉熟了，大胸叉肉，很好吃。这是大拉板子肉。 老公，哎、啊，手把肉上桌，爸爸吃肉，嗯，嗯妈吃肉，哥我自己来，嗯，感觉上来那个，那不挺好嘛嘞，嗯。 <laughs> 嗯，就大羊排味道没治了，肥瘦相间的，好吃。嗯，这羊排怎么没给我烤呢？我喜欢烤着吃。我爱吃那个罐头，罐头放这。啊，行行。 这个羊胸叉肉可是肥而不腻呀、啊，好吃。我爱吃辣椒酱，多蘸点儿。来百色地里尝尝这个熏叉肉嗯，嗯，嗯，哥，大肉都不知道那我挺好。让他们多吃点。嗯。嗯，过来还有呢。嗯。